家都知道麻婆豆腐是非常著名的川菜，可能有些朋友只知道在这个饭店里才能点到它。那么今天我给大家一起分享这个麻婆豆腐的做法，非常简单。那么你学会了以后呢，你可能想啊，那我在家里也可以自己来做这个麻婆豆腐来享受了。那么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它都需要准备哪些食材。在这里呢，我准备了一些这样的普通的豆腐，切成这样的小方块，大概2厘米见方，然后1厘米厚。那么还有一些肉末。这里呢还有郫县豆瓣酱，还准备了一些豆豉，还有葱姜蒜末，还有一些干辣椒。那么这个呢是花椒，我用小锅把它在火上稍微烤了烤，然后放在蒜臼里把它磨碎。这个呢是这个水淀粉。那么红油这个郫县豆瓣酱呢，我用的是这种，你挖出来一点来用就可以了。那么还有这个豆豉呢，我用的是这种李锦记的这种豆豉。当然，如果你要没有豆豉的话，也可以不用放。现在我们开始到厨房烹饪。我们现在是中火，锅子已经热起来了，加上一些油，差不多就是平时炒菜的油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是凉油热锅，我们把辣椒放进来，稍微煸出香味来。好啦，现在辣椒呢已经出来香味了，我们把肉末放进来，煸炒一下，好香啊！当肉末稍微变颜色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葱姜蒜末加进来。现在我们可以把葱姜蒜末加进来了，炒香。好了，现在肉已经彻底变颜色了，而且葱姜蒜末的这个味道已经全部出来了。我们把2种豆豉酱加进来，然后炒匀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可以把锅里面加一点点水，然后把它烧开。等锅子开起来以后呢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豆腐加进来了。把豆腐因为它都粘在一起嘛，我们把它打散，打开它，让它都浸在我们的汤汁里面。豆腐呢，大概在锅里差不多炖3-5分钟的时间，让它软下来，然后基本上味道都进去这个豆腐就可以了。我的豆腐呢，在这里煮了有5分钟的时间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已经变得很软了，而且豆腐它之间的这个质地的这个孔已经打开了，证明味道已经吸进去了。这时候呢，尝一尝味道，自己尝一尝味道。我觉得不用放盐了，因为我们的郫县豆瓣酱和我放的这个豆豉已经非常咸了，所以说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放盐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水淀粉把它搅匀，然后我们用大火把它煮开。好，大家现在可以看到我们的汤汁已经变得很浓稠了，可以看到吗？已经非常浓稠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关火了。现在我们关火，把麻婆豆腐盛出来。在这里我准备了一个比较深一点的碗，我们把它盛到这个碗里。麻婆豆腐做好以后呢，我们还没结束，我们要把之前准备好的我们的这个花椒面把它撒上。好吧，撒这些就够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小葱，麻麻辣辣的才好吃嘛。好啦，这样我们的麻婆豆腐就已经完成。快剪辑，让短视频每一秒都精彩。